这周的便当主题是盖饭。青菜梗淋上橄榄油，加入盐微波，五谷饭添入便当盒，加入菜叶上下拌炒微波。均匀分成5份。小白菜梗淋上橄榄油，加入盐微波，加入菜叶再微波，均匀分成5份。3个微波盒，分别放入番茄、洋葱，放入姜丝、胡萝卜丝，加入拉叉酱、番茄酱、汤匙咖喱炒酱，微波6分钟。准备150克沙朗牛肉片，这样午餐有40克蛋白质。放入牛肉片后加盖微波，上下拌匀。番茄盒放入牛肉片后微波，番茄与牛肉上下拌匀。咖喱牛肉加入便当盒，姜丝洋葱牛肉加入便当盒，番茄牛肉加入便当盒，山东大白菜加入2个微波盒，淋上橄榄油，加入盐，其中1个加入酱油、蚝油，加入肉片再微波，白菜与肉片上下拌匀，微波。白菜炖牛肉加入便当盒，蚝油白菜炖牛肉加入便当盒，咖喱洋葱牛肉盖饭，白菜牛肉盖饭，蚝油白菜牛肉盖饭，番茄牛肉盖饭，洋葱牛肉盖饭。这周的5个便当完成啦！